这是紫夜龟最悲情的角色。为了改变猫鼠两族的天敌命运，灰长老潜心修炼上千年，只为抢夺长安妖氏画事人的位子。在千年以来，妖氏一直都在猫族管辖之下，而他们鼠族只能蜗居在黑暗肮脏的妖域，忍受着世人唾弃和其他妖族的鄙夷。就算灰长老凭借自己的努力，终于成为了妖氏4大长老之一，但依旧改变不了鼠族的境遇。为了给鼠族后辈争取利益，灰长老在熬死了上一任猫公之后，看到现在的猫公武真只是一个修行10几年的猫族小妖，于是就向他发起了一场生死决斗。那你敢不敢开生死场，解生死决？若我赢了，一个灰门门主可就做不了了。此时正是阴气最重的朔月夜，可以极大增加妖族的法力。灰长老率先下达生死决，根据长安妖氏的规矩，战书已出，妖氏尽之。如果被挑战之人不敢接，就只能拱手让位，当场认输。看到灰长老挑衅的眼神，为了保住猫族的地位和权力，武真只能接下对方的战书。可灰长老的修